奇闻怪谈红尘事，道尽善恶与是非。感谢您来听我讲故事。闲言少叙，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。有个小伙叫周正，人如其名，模样挺周正，可他都快30了，还没个女朋友。为什么呢？周正动手能力强，是村里公认的聪明人。他学过电器维修，村里哪家电器坏了都来找他，他就靠这挣点钱。但周正挣多少花多少，一点积蓄没有，让姑娘怎么放心跟他过？这天，周正小姨打来电话，要给他介绍女朋友。小姨说女孩很漂亮，也愿意和周正处处看。小姨还发来了女孩的照片。周正一看，女孩果然好漂亮，周正心动了。小姨接下来的话却让周正的心凉了半截。小姨说女孩有个条件，周正必须在1个月内挣到1万块钱，否则面都不要见。这让周正犯了愁。他帮人家修小家电，再加上种种地，1个月收入从没超过3000块。如今让他1个月内挣1万块，这比登天还难呢。当天夜里下了场急雨。第二天，周正待在家愁眉不展。村里的刘二来了。刘二进门后把门一掩，神秘兮兮地掏出个电子仪器说：“兄弟，帮帮忙，这东西坏了，给修一下。”周正从没见过这东西，好奇地问：“这啥玩意儿？”刘二压低了嗓音说：“兄弟，可别对外说，这是电子捕鸟仪。”周正一愣，刘二解释道：“最近常有白鹭经过我们村，这鸟可不是一般的鸟，是国家级保护类候鸟，禁止捕捉。如果抓到了，黑市上能卖不少钱，一趟挣几千块没问题。”接着，刘二解释了捕鸟仪的工作原理。它靠发射雷达声呢，让野鸟产生附近有食物或同类的幻觉。当野鸟靠近捕鸟仪，捕鸟仪就发出震荡电磁波，使鸟昏迷，任人捕捉。周正听说捕鸟来钱快，心里不禁一动，但想到这是违法的事儿，忙摆着手说：“我可不敢修，万一哪天你东窗事发，我也成了同伙了。”刘二赌咒发誓，绝不把周正牵连进去。周正还是直摇头。刘二急了，说：“只要能帮我修好，我出这个价。”说着，刘二伸出2根指头，一咬牙说：“2000。”周正摸着捕鸟仪的手微微发颤，没想到刘二肯出这么多。刘二见周正不说话，又说：“昨晚下大雨，好几个人的捕鸟仪都没来得及收，可能都出故障了。只要你能修好我的，我让他们也来找你修。”周正心里暗喜，看来这是天在帮他，既不用冒险捕鸟，又可以完成女孩要求的任务，岂不两全其美？再说，万一真被牵扯进去，他可以推说不知道那是捕鸟仪，把责任推卸掉。想到这，周正答应了。可是这捕鸟仪的质量不过关，修好了，没过几天又坏了，老有人偷偷摸摸来找周正修机器。过了几天，有个女孩也拿着捕鸟仪来找周正修。周正一见那女孩，不由一惊，这女孩很像他小姨要给他介绍的人，但一问，女孩说根本不认识周正小姨。女孩名叫李琼，家住临湘，和周正远房伯父是亲戚。有了这层关系，两人聊得很是热乎。听说李琼要在伯父家玩几天，周正很高兴，找着缝往伯父家钻。李琼似乎也对周正有意，有事没事就找周正聊天。周正想，要是李琼就是小姨介绍给他的女孩，该多好。周正打电话给小姨，开玩笑说见到那女孩了。小姨笑骂周正是想女朋友想疯了。周正和李琼相处得很开心，几天下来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，甚至他们各自知道的捕鸟内幕也成了两人的谈资。这晚，村子里忽然警笛声大作，原来警方趁夜行动，将村里偷捕野鸟的家伙抓了个干干净净。让人完全意料不到的是，叫李琼的女孩竟是警方卧底。她是派出所新来的一名协警。想起自己帮那些家伙修捕鸟仪的事，周正心里有点忐忑。等了几天，平安无事，李琼也没来找他，周正这才稍稍放心，但同时也挺失落，因为这女孩根本不是因为喜欢自己才和自己交朋友的呀。转眼1个月过去了，周正拿着修捕鸟仪挣来的1万多块，
给小姨打电话说钱已经挣到了。小姨很快回复他，说女孩答应见面，地点定在镇上的一个酒店。周正喜滋滋地赶到了酒店，小姨和女孩已经在包间里等着了。周正看到女孩，立马傻眼了，女孩就是李琼。李琼站起来，笑嘻嘻地说：“你好，欢迎。”说着伸出手要和周正握手。周正紧张地把手在衣服上擦了擦，就去握李琼的手。只见亮光一闪，咔嚓一声，一副手铐铐住了周正的手腕。周正一声惨叫，李琼笑嘻嘻地说：“坐吧。”周正苦笑着说：“感情这是鸿门宴呢。”他又跟小姨说：“小姨，你和他合着伙来骗我。”小姨冤枉地说：“我哪知道这丫头搞的什么鬼？”李琼问周正：“你明知捕鸟仪是违法的捕鸟工具，却为了私利给他们维修，这不是犯法是什么？”周正哈哈一笑说：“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了吧？其实我在修那些捕鸟仪的时候，全都偷偷做了手脚，用的也是最差的零件，降低了捕鸟仪的能力，还让那些捕鸟一动不动就坏，不得不3天2头找我维修。我延长了维修时间，也大大减少了他们捕鸟的时间。另外，我趁着修捕鸟仪，掌握了大部分捕鸟的情况，假装无心的透露给了你。其实我早看出你不是一般人了，哪有坏人长这么好看的？”李琼脸红了。原来李琼刚走上工作岗位就接到任务，要他到乡下偷偷摸清偷捕珍稀候鸟的情况。偏巧这时周正小姨要把自个移植介绍给他。李琼听了周正的情况，看了他的照片，觉得周正虽有缺点，但人聪明，还是个帅小伙，试着处处也无妨。李琼为了更好地了解周正的人品，就利用这个机会，故意提出1个月挣1万块钱的见面条件，看他怎么办。周正厚着脸皮问：“你说，只要我在1个月内挣到1万块钱，就答应和我处朋友，这话还算数吗？”李琼低头不语。周正叹了口气说：“我就知道女人的话不能信。”李琼听了头一抬：“谁说的？”这下周正和小姨都笑了。小姨说：“那你还不快把周正的手铐打开？”李琼说：“不能开，虽然他没参与捕鸟，但他也没主动举报呀。”李琼转过头对周正说：“想做我男朋友，还得答应我一个条件，你回去好好准备准备，在镇上开一个家电维修店，你得学会存钱。”周正一听，连连点头同意。小姨也一个劲叫好，他觉得姨侄儿还真得有这么个辣女子好好管管，否则永远不能成才。这时饭菜上齐了，周正把双手向李琼面前一伸，说：“这下你该帮我打开了吧？”没想到李琼脸一板，说：“哈，不给开！”周正故作生气地嚷道：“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是协警，根本没资格用手铐的，你这属于违纪。”李琼调皮地说：“哟，看不出来，你懂得倒不少。我这就是一个玩具手铐，故意拿出来吓唬你玩的。嘿嘿，我就要罚你戴着假手铐吃完这顿饭。”本故事为民间故事，旨在劝人向善，明辨是非，切莫与封建迷信对号入座。奇闻怪谈红尘事，道尽善恶与是非。感谢您来听我讲故事，闲言少叙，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。彭州府九龙县民申谦家的祖坟山与当地寇远家的祖坟相邻，风水大师算出此山风水绝佳，但是正穴却落在寇远家那边。申谦家有父子4人，家境富足人又强横，将母亲灵柩强行葬在寇远家的祖坟山上。寇远知道以后前去阻拦，不料申家人多势众，反倒被人辱骂了一番。申家埋葬了老母亲以后，又在山上开了条大路，重新画了祖坟界限。3天后，寇远托人说和，要求给自己补偿。这事也就算了，哪知道申谦说是葬在自家的祖坟里，与寇远没有关系，不肯做出补偿。寇远心里那个气呀，他申谦也气人太甚了。过了1个月，也就是11月20日，寇远趁着夜色，怀揣利刃，带着长梯来到申谦家屋外，架好梯子，爬上房屋，潜入申家。寇远撬开房门，
将熟睡中的申谦一家7口男女老幼全部杀死，然后放火烧屋，毁尸灭迹。接着，寇远又原路返回，顺着梯子逃出申谦家。寇远杀了人，放了火，虽然神不知鬼不觉，但他心里着实害怕，胆战心惊。都说做贼心虚，更何况是灭了申家满门。他拖着长梯放在自己家门外，竟忘记把梯子收回，就悄悄进了家门，回屋睡了。等到火势蔓延开来，才被邻居发觉，呼喊着快来救火。邻里见大火从申谦家里窜出，周围都是高墙，大门紧锁，人们无法进入。此时想救已经来不及了，眼看着火光冲天，竟然没人逃出，都以为是申家自己失火，人都烧死了，并不知道是有人先杀人而后放火。辖区内发生了一家7口全被烧死的重大火情，人命关天，事关重大，地方上的官吏不敢怠慢，立即上报到了府衙。当时的知府名叫朱寿龙，接到呈报上来的事件详细经过之后，心中觉得是有可疑，就算是大火着的快，但也应该有人惊醒才对，哪有一家7口一个都没有逃出来的？此事必有蹊跷，他觉得应当亲自赶赴现场勘察。朱知府来到现场勘验，只看到残垣断壁，遍地瓦砾，扒开石木灰烬，见骨骸堆叠在一起，已经无法辨认，可见当时火势之大。找街坊四邻来问，都说是申家自己失火，众口一词，无人反驳。朱知府一面让申家族人亲属搜寻骸骨，自己则乘着轿子巡视申家附近各家动静。到了寇远家门前，看到他家墙外竖着一架长长的梯子，高过房屋许多。朱知府立即找来寇远邻居询问，这梯子是平常一直放在这里的，还是前天晚上救火时放在这里的？邻居回话，不是平常一直放在这里，也不是救火用的，昨天才发现梯子放在这里，不知道为什么放在这里，也不知道做什么用的。朱知府把寇远提来，问他把长梯放在墙外是做什么用的。寇远一时答不上来，过了半晌才说的屋子漏雨修房子用的。墙外竖着的长梯加上寇远的表现，让朱知府觉得他更加可疑。放回寇远以后，朱知府找来呈报火灾的地方官员，询问寇远和申谦过往有没有什么仇怨。熟悉情况的官吏说，两家除了1个月前为争一座祖坟山闹得很不愉快，其他没什么嫌隙。朱知府又问，这地方上有没有小偷？报一个上来。地方官吏说，小偷还挺多，有一个叫饶店的最有名。朱知府立刻命人将小贼饶店捉来，和颜悦色地说，别怕别怕，地方上报告说你是著名的贼头，我念在你家里贫困，把你以前所犯的罪全部赦免，但你今后要做个好人，千万别再作奸犯科。饶店听到还有这等好事，自然是磕头作揖，千恩万谢。朱知府很快又说，我待会在众人面前问你申家失火的事，你听我安排。就说看到寇远架梯子爬到申谦家房屋上，我自有道理。吩咐过后，朱知府召来呈报的地方官员悉数到场，给饶店上了刑具，审问道，你每天夜里做贼，夜间发生的事你都知道，前天夜里申家着火，人都说是你潜入放火，赶快招来，否则活活打死你。饶店按照朱知府的吩咐说道，小人虽然每夜偷盗，但是申家放火不干我的事。那天夜里看见寇远把梯子架在申家房屋上，他进去了一会，等出来石火就着了起来，老爷该问他去。众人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都以为饶店真的看见了，没人知道是知府老爷叫他做的假证。很快寇远被拘传到府衙，朱知府说，饶店看见你进了申家，出来就着了火，是你放火无疑，但7口人没一个逃出来的，肯定是你先杀了人而后放火。寇远手上有7条人命，见是已败露，又有人证，索性就交代了，老爷神明，确实是我深夜潜入杀人然后放火，
现如今一命抵7条命，万死而无憾了。朱知府判决如下：沈德寇远，亦独心，豺狼狠性，挟征山之旧隙，刺滥杀之穷凶。一门何故？血润凋零之剑，其命一重，魂飞蝶化之灰。绞其家，火其炉，惨甚氏之山草，断其尽其骨，痛并董卓之其灯。鬼宴进士而愁女怨之余界，烟尘漠漠，都为傅高子血之残灰，享受新袍烙之刑。虐燕不过若是，即象及咸阳之火，凶危岂甚于兹？一命虽填其命，一猎手以殉于众。出尔必应反耳，且何门而投之荒？数位浑冤，少雪民恨。这个案子能够真相大白，全靠朱知府认真负责，能在事件中发现疑点，心思缜密又亲力亲为，深入了解案情，算得上是一位好官。虽说以现在的眼光来看，这个案子的证据不够扎实，用小偷做伪证这种方法也有些欠妥，但能想到用这种办法把真凶给炸出来，远比直接用刑要好得多，不是？本故事为民间故事，旨在劝人向善，明辨是非，切莫与封建迷信对号入座。奇闻怪谈红尘事，道尽善恶与是非。感谢您来听我讲故事，闲言少叙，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。清乾隆年间，云贤寺的德贤大师在云游途中到了桃花渡，他来到此地唯一一家客栈门前，发现客栈被捕快把守，说是办案。德贤便走进对面的小酒馆，小二上来招呼，德贤便问缘由。原来离桃花渡不远有个黑龙岗，岗上有伙强人专抢客商，官府剿了几次，却连人影都没摸着。德贤问，强人竟敢到客栈来作案？不，官爷是处理客栈命案的。正说着，2名官爷走了进来，为首的一位一见德贤，惊道：大师，你怎到此地？德贤一看，却是旧有的一个侄子，名叫施亮。随后施亮邀请德贤到家中小住，德贤也不推辞。路上，德贤问起案子，施亮便说起来，一名客商今早死在客栈，客商叫张四，昨夜在小酒馆点了2个菜，让小二送到房里。今天天刚亮，小酒馆的掌柜丁婆婆便看见张四背着包袱出了客栈，功夫不大，客栈伙计刘三循着张四的方向去了。打更的更夫也说他看到张四和刘三一前一后直奔黑龙岗。不一会儿，丁婆婆想起昨夜给张四送去的碗筷还没收，便让伙计到客栈，没想到却发现张四七窍流血，死在床上。在酒杯残留的酒中，仵作检验出砒霜。奇怪的是，酒壶却不见了，而且丁婆婆说昨夜张四并未要酒。由于张四的几件衣服丢失，施亮推断丁婆婆和更夫看见的那个张四是人假扮的，初步怀疑刘三下毒杀张四，然后让同伙穿上张四的衣服，趁着天刚亮往黑龙岗走去。但是施亮很快就发现一点，刘三既是凶手，为何不处理尸体，又为何至今未归？经过调查，刘三从未买过酒，也未买过砒霜。查了客栈几名伙计，昨夜都未离家，他们没有时间作案。而客栈掌柜赵全昨夜到朋友家喝喜酒，睡到半夜，又起来和喜客赌钱，到了5更天，他才动身回客栈。不想一到客栈便碰上命案。赵全虽曾买过毒老鼠用的砒霜，但是在客栈刚开张时买的，赵全说早就用完了。药店的老板也说近一段时间没人买过砒霜，至此赵全的嫌疑也被洗清。德贤听完案情，答应相助破案。休息了片刻，德贤和施亮重新回到客栈，赵全正在打扫房间，一只猴子坐在院子的角落吃着花生。德贤到案发现场转了一圈，没有发现异常。眼看到了中午，施亮请德贤到小酒馆吃饭，两人刚落座，旁桌的几个食客突然倒地。德贤查看后道：砒霜中毒，所幸中毒不深。施亮令人将几人送到医馆，并叫来仵作。很快，仵作得出结果，毒在酒中。经审问，丁婆婆和几名伙计都否认下毒。丁婆婆今天未碰过酒缸，而中午吃饭的人中
只有那一桌中毒。施亮断定砒霜应该是洒在酒杯或酒壶上。据送酒的伙计交代，酒壶和酒杯都是昨晚洗过的，放在厨房。丁婆婆每晚都会将厨房锁了。德贤来到厨房看了看，没有发现门窗破损的痕迹，在酒铺中也未找到砒霜。连续2起案子让德贤与施亮忙碌了起来。这天，施亮接到报案，一个村民发现了刘三的尸体。施亮与德贤赶往现场，刘三是被人用石头砸死后掩埋在现场。由于掩埋不深，尸体被雨水冲了出来。根据尸体的腐烂程度，刘三是在毒死张四后的那天早上毙命的。两人又回桃花渡走访，得到一条消息，那天早上只有赵全到果点铺买水果和花生喂猴子。通过走访，德贤知道赵全曾是耍猴的一人。流落到桃花渡后，用积蓄开了间客栈。德贤想了想，让果点铺老板回忆赵全以往来买果点的时间，随后又让施亮拿来在黑龙岗遭匪的客商记录。对照一番后，德贤又令施亮派人打探赵全在张四死后的行踪。很快，消息传回，赵全在张四死后曾外出找猴子。赵全的猴子经常出走，但是每次他都能找回来。听完这个消息，德贤令施亮将赵全扣押，断定事情是他所为。施亮不明，德贤说过几日便知。赵全被扣押的第4天，一名客商住进客栈。当夜，隐藏在暗处的德贤和施亮发现猴子解开脖子上的绳子，跃上院墙。随后，猴子钻进了小酒馆厨房的烟囱。功夫不大，猴子从烟囱中钻出来，手里拿着一瓶酒。回到客栈，猴子从大厅的房梁上拿下一包药粉，分出少许倒进酒中，随后又将药包放回去。之后，猴子拿着酒送进了客房，片刻便空着手回来了。2炷香过后，猴子又进了客房，拿出酒瓶，将残酒倒在地上，飞快地跃上院墙逃走。施亮说，都是这猴子搞的鬼，他从小酒馆偷酒投毒，随后还会酒壶。可是赵全并未曾给他指令，大师又为何让我抓他呢？德贤笑道，你再看下去，自有分晓。那猴子回来后便平静了下来，直到天色蒙蒙亮，猴子才又有了动作。只见他先是到客房拿出客商的衣服和包裹，随后钻进了赵全的房间。施亮凑到门缝上一看，顿时张大了嘴。那猴子从箱子里翻出一个包裹，从里面拿出高跷，然后将高跷绑在腿上，随即罩上长袍，戴上客商的帽子，背着包裹站起身来。乍一看就是那客商。猴子踩着高跷出门，施亮紧跟其后。这时对面小酒馆的丁婆婆正好起身做早点，一路上根本没有行人，只远远地看见打更的更夫。猴子踉踉跄跄地直奔黑龙岗。在离黑龙岗不远的地方，猴子脱下衣服，解下高跷，突然窜进了旁边的树林。德贤和施亮跟了上去，只见猴子正在一棵树上，从包裹里掏出银两，塞进了那棵树的树干，将包裹丢了出去，随后就在树林玩耍。施亮爬上那棵树一看，只见树干中空，里面藏的都是金银珠宝，难道都是遇难客商的钱物？施亮问。正是。德贤点头。黑龙岗根本就没有强盗，赵全利用猴子、高跷、天色、丁婆婆、更夫制造出一系列假象，以讹传讹。只可惜人算不如天算。赵全每次作案后都会用瓜果花生犒劳猴子，让他误以为只要干这事就能得到奖赏，这才弄巧成拙，引发张四命案。顿了顿，德贤道，近一段时间没有客商前来，且官方对黑龙岗也越加注意，所以赵全都未动手。不想这猴子却止不住贪吃，他看惯了赵全的所作所为，于是越俎代庖。但是畜生毕竟是畜生，赵全每次将残留的毒酒泼去之后，必会清洗一番。这猴子却不懂，只是照葫芦画瓢，将酒壶直接还了回去。所以小酒馆中毒案案发。施亮想了想道，但是赵全一直在朋友家吃酒，他又如何知道这猴子投毒？
德先解释，他哪里知道，他是误打误撞碰上了。他在朋友家赌钱输了个精光，回家取钱，不想却看见猴子穿着张四的衣服，刘三紧跟其后，于是立刻知道定是这猴子自作主张，被刘三发现，当下赵全将刘三杀死，匆忙掩埋。本故事为民间故事，旨在劝人向善明辨是非，切莫与封建迷信对号入座。奇闻怪谈红尘事，道尽善恶与是非。感谢您来听我讲故事，闲言少叙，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。城市县民邓山是一位本分的木匠，邓山的妻子陈氏颇有几分姿色，怎奈行为不端，经常做一些伤风败俗之事。嫁给邓山后，一直没有生出个一儿半女，所以50岁那年，邓山就收养了弟弟的儿子邓春为继子。邓春虽然不是邓山的亲儿子，但邓山却视如己出，他一丝不苟，毫无保留地将自己的手艺传给邓春，还为其聘娶了东门外的李氏为妻。邓山是个热心肠的人，有一年收留了2个外乡人，一个叫淮海，一个叫李公。淮海和李公以砍柴为生，得到邓山的救济后，便认他做了干爹，因此后来就长久地住在了邓山家里。平日里，邓山和邓春外出做工，淮海和李公有时候去附近砍柴。淮海和李公是中山狼一样的人，邓山好心收留了他们，怎奈日后和陈氏勾搭在了一起。有一回，陈氏与这2人苟且时，恰巧被李氏撞了个正着。陈氏担心李氏将此事告诉邓春，邓春再告诉邓山，因此这位恶婆婆竟拖李氏下水，与淮海、李公2人合计着将李氏玷污了。李氏失去了贞洁，在陈氏和淮海、李公的逼迫下，后来竟也和陈氏一样，成为了那2人的情妇，一回2回的。或许邓山、邓春俩没什么察觉，但是长此以往，难免被邓山听到风声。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纸里终究包不住火。陈氏得知丑事被邓山发觉，于是就找淮海、李公2人商议对策。怎奈这2位忘恩负义的东西，竟然商量着要将邓山杀了灭口。陈氏虽然淫荡，但让他谋杀亲夫，他还是打心眼里害怕的。听了这2天的计策，他慌忙劝阻，让他们赶紧闭嘴。3人凑在一起商量了半天，最终也未能想出高明的对策。过了几天，邓山和邓春外出要账去了。邓山年纪大了，所以便去了距离较近的安岭。邓春年轻力壮正当年，于是就去了较远的黄府庄，离太阳落山还有一段时间。邓山就办完了事回家了，怎知半路上碰见了淮海和李公。这2天刚给人砍完柴回来，淮海和李公看见是邓山，于是就嘀咕着要按照那天的计策行事。不过行事前，这2人还是非常热情地喊干爹，然后抢着为邓山拿东西。谁知走到一处深山老林，这2人原形毕露。邓山发觉后想逃跑，怎奈年老体衰，最终被李公一斧头砍在了脑袋上，当场毙命。淮海和李公杀了邓山，然后便找了处莲花池抛尸，还用一块大石头压住，防止尸体漂浮。处理完尸体，这2天便大模大样的回家了。回到家便将此事告诉了陈氏。陈氏听后大骇，不过是以如此只能安然接受。不过杀了人还不算完，为了逍遥法外，3人竟商议着嫁祸给邓春。邓春去的黄府庄比较远，所以得2、3天才能赶回。等邓春回来，陈氏便问他邓山何在。邓春还以为邓山早就回了家，被陈氏这么一问，他愣了一下，只能照实说。怎奈这时陈氏撒泼打滚，硬是说邓春害死了邓山，后来便将邓春告到了官府。陈氏声称邓春是个败家子，邓山数次劝他改邪归正，因此得罪了他。邓春怀恨在心，于是趁外出要账就害死了邓山。县令是个糊涂县令，听了陈氏的一面之词，便将邓春抓来屈打成招。只是由于尸体未找到，所以案件一直也未能结案。邓春被关进了大牢。
淮海和李公则堂而皇之地霸占了陈氏、李氏。怎知1个月后，淮海、李公外出帮人砍柴，回来时遇到暴风雨，竟双双被雷给劈死了。两人被劈得面目全非，只有一人一把斧头，上面刻着淮海和李公可以证明身份。后来陈氏得到消息，竟然一下便疯了，没多久也跌落池塘淹死了。此时家中只剩下了李氏，李氏一直都是被逼迫的，这下3个恶人都死了，于是他便鼓起勇气去官府自首。在李氏的指证下，邓春最终被无罪释放。后来邓山的尸体也被找到，只是涉案人员悉数已死，这个案子就这样了结了。县令也为审理此案有功，后来竟得到升迁。邓春回到家后，安葬了邓山，变卖了家中微薄的产业，便带着李氏回到了本家去了。不过每年邓山的忌日，他仍旧不忘去坟前祭拜。这个案件让人听后有些不爽，县令糊涂判案，后来误打误撞找出真凶，竟还被升迁。不过让人欣慰的是，罪魁祸首最终都受到了惩罚，好人终未被冤枉。多行不义必自毙。淮海、李公2人恩将仇报，占了恩人妻子不说，还夺走了恩人性命。陈氏呢，丈夫被人杀害不揭发，反倒还要诬陷侄子，说来真是人心不古。不知道他们都吃错了什么药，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要自作孽，最后落个不可活的下场。本故事为民间故事，旨在劝人向善明辨是非，切莫与封建迷信对号入座。